一辆砂石车跨越分隔岛，直接朝民宅冲撞，瞬间尘土飞扬。仔细看，当时一名机车骑士惊险闪过，差点就被扫到。是我有听到他提过安全岛那个声音，错。后来就直接出现在这里了。换个角度看，砂石车撞进骑楼后，大量烟尘夹带土石喷出，而这一撞不止砂石车卡进骑楼，骑楼梁柱也被撞断，一楼店家心有余悸。说柱子被撞断，我说怎么可能会被撞断？这要怎么做生意？他现在钢骨架下去，你根本就没有办法，车子没有办法进去。事发就在北市信义区松德路，凌晨12点多，肇事驾驶疑似路况不熟，看导航没注意路况，下一秒直接冲过分隔岛，再撞进店家，承重柱当场被撞断，导致房屋结构受损，随时有倒塌风险。请合业的厂商，先带一些型钢过来，然后先在骑楼柱这边先做一些安全的一些措施，加强完之后呢，再把现场这一辆这个砂石车再把它拖走。相关单位调派大型机具，先以钢梁做临时固定，将倒塌风险降到最低，预计一天内就能抢修完毕。而公寓内5户16人，目前也已经被紧急疏散，何时能回家还是未知数。初步的鉴定应该是有安全的疑虑，所以我们把上面5户比较危险的16人做了安置。那市政府一定会在这个支撑完了以后3天内做所有的鉴定。结构技师透露，这回民宅梁柱被撞断，未来恐怕成为老旧危楼，住户有家归不得，惊恐之余，恐怕更担心未来该何去何从。三新闻顾远松、尤涛。